道是韩国选手李振洙。第二道是加拿大选手查尔斯·哈莫尼。第三道是韩国选手陈石板。第四道是日本选手高藤雄三。第五道是韩国选手李浩熙。第六道是加拿大选手奥利维尔·吉恩。看看三名韩国选手和两名加拿大选手来怎么样。这个加拿大选手查尔斯·哈姆林还是很有实力的，对，有点像他这个感觉，有点像胡泽，有点像，就是人高马大。搞错了。韩国的三名选手是在一起，查尔斯在第二位。看他们跑到对面的时候，都会向教练细看。这韩国对于战术来讲，还是以教练要求为主。高藤雄三。滑到了第一位。看看韩国三个选手之间怎么竞争吧。李正洙第一位，李浩熙第二位，现在查尔斯落到了第五位。韩国另外一名选手也上来了。三名韩国选手现在已经穿在一起了，这样又形成了一个团体的优势。好，加拿大选手吉恩·奥利维尔进行加速，查尔斯也在外面加速，是凭借比较好的这个强壮的身体，速度也很快。加拿大选手给韩国造成了很大的麻烦。现在加拿大两名选手打得都很好，李浩熙从外道超越了，李浩熙一直走，查尔斯应该从里面走，韩国另外一名选手从里面走，太快了。李浩熙还是在前面，现在还有两圈，韩国的三名选手又都上去了，现在是韩国选手彼此争夺冠军的时候。一圈，吉奥利维尔放弃了。哎，我觉得还是要通过大屏幕来看最后谁是第一名。是的，因为韩国选手最后一圈的时候，虽然都是他，前三名都是他，他们争夺还是很激烈。程石柏赢了，应该程石柏的到这儿先对先过。程石柏滑的也是很聪明，因为他当时虽然说是在落后在第四位，但是他没有急，他是先从里道把查尔斯超越了，然后上来之后又从外道超越另外一名加拿大选手，最后是由韩国选手程石柏获得了男子1500米项目的冠军。